摘番茄，食番茄泡飞，再买埋番茄汁，这个番茄全餐真是够鲜甜。福岛县磐城市日照量丰富，最适合种植甜美多汁的番茄，这里甚至可以找到番茄主题乐园。Wonder Farm 由番茄农园、餐厅、食品制造厂和商店构成，提供一条龙番茄全餐。首先当然是要走入种有十一种番茄的农园，亲手摘下最新鲜番茄，30分钟之内将摘到的番茄放入袋里面，就可以带走慢慢品尝。想即场试食更多品种，就要在餐厅试它的自助午餐。30几种料理之中，用上多款农场出品的新鲜番茄，健康、够靓又美味，一次过满足不同要求。